蜀道之难犹可攀，天路夺命难成行。海拔4650米，沿途皆是悬崖峭壁，稍有不慎便会失足坠崖，葬身谷底。负重30公斤，只能靠头部用力。白天行路，夜晚露营，行程5天5夜，总计85公里。吉格的妻子想要一台洗衣机，他能帮他背回去吗？大家好，我是马达，你正在看到的是《万物有光》第323期。发源于青藏高原的雅鲁藏布江像巨蟒般冲破群山，蜿蜒而行，冰川融水宛如千军万马奔腾而下，山高水险，天堑阻隔，就连飞鸟都很难进入这片区域。峡谷深处隐藏着一个神秘的民族，它就是56朵金花之一，我国人口最少的民族珞巴族。据2021年统计，珞巴族人口数为4237人，主要分布于高原腹地的20多个村落。相传珞巴族的祖先于数千年前迁徙至此，从此便隐居在这片世外桃源。峡谷中平均海拔1200米，周围群山环绕，挡住了北方的恶劣天气。温暖和煦的季风从南方吹进峡谷，让这里终年无雪，气候适宜。珞巴人种植蔬菜玉米，饲养牲畜，过着与世无争的恬淡日子。但由于交通阻隔，信息闭塞，万一有个头疼脑热急需就医，村民们很难与外界取得联系。几年前，政府出资兴建基础设施，村子里终于通了电。来自外面世界的高科技产品慢慢地被村民们所熟知。电视机、电饭煲、热水器开始走进珞巴族人的家里，而这所有的一切都是靠运输队历经艰险一件一件驮回来的。吉格担任运输队长已有8年之久，此刻正在为开山大运输做准备工作。短暂的夏季，高山冰雪会融化，露出那条通往外界的登天之路，这是他们每年购置商品的唯一机会。吉格的妻子特别想要一台洗衣机，这能帮她省去很多繁琐的家务。比起洗衣机，她更担心丈夫的安危，在丈夫临行前为他诵经念佛，祈求平安。老张也是运输队的队员，是村里为数不多的汉族之一。25年前从部队退役后便留在这里，娶了珞巴族的姑娘，在峡谷里扎了根。出发前仍有一事记挂于心，他的大女儿很有出息，去了北京念书，小女儿刚刚初中毕业，不知道能不能被心仪的高中录取。老张一辈子吃苦受罪，只要能养大女儿，看他们展翅高飞，对他来说就是最大的幸福。第二天清晨，运输队准时出发，从位于谷底的村庄一路蜿蜒而上，经过2天的艰难跋涉，爬上陡坡，抵达海拔4650米的绥拉山顶。接下来沿着山脊盘旋向下，直到抵达这次行程的中转站波密镇。此地海拔约为3000米，刚好处在群山的环抱之中。波密镇是方圆100里的物流集散地，从日用品到家用电器一应俱全，大街上人来人往，贸易兴旺。运输队抵达波密后，吉格一头钻进了洗衣机店，挑一挑，选一选，掂一掂，最关心的到底还是重量，这关系到他能不能把宝贝请回家。价格1150基，可以享受家电下乡200元补贴，保修单就不用填了，反正坏了也背不回来。这台洗衣机重达30公斤，接下来的返程之路完全靠吉格把它背回去。位于喜马拉雅山脉的少数民族村落，政府会免费发放一定配额的物资，主要是一些食用油和粮食。16个村庄的运输队已在粮站恭候多时，装货的顺序通过抓阄来决定。每支运输队都想尽快启程，延误了时机，很可能抢不到露营地。吉格手气不错，抽到了3号。他们村一共领到了1000公斤大米，1匹马驮2袋，重约50公斤。不管什么原因，路上损失了粮食都得照价赔偿。大件行李无法上马，只能靠人力搬运，比如装修房子用的铝合金门窗，还有吉格那台崭新的洗衣机，
上午9点，整个队伍浩浩荡荡踏上了返程。前半日所行皆是坦途，到了下午，路面开始变得泥泞，尤其是背着洗衣机的吉格更加难行。他从11岁起就在运输队接受磨练，那时候家里没马，又赶上父亲身患重病，吉格想背着父亲去看病，最终因为山高路远，无法成行。父亲去世后，他便成了家里的顶梁柱。半路上时常能看见5颜6色的彩旗，旗上书写的是藏传佛教的经文，高山旅者们悬挂经幡祈求一路平安。出发6小时后，吉格渐渐落后于队伍，走路时顾得了脚下就顾不了头顶，冷不防挂到树上就是一个踉跄。实在累得不行了，就坐在路边石头上小歇片刻。为了跟上队伍，几分钟后便再次启程。随拉山口有一处露营地，运输队员将在这里过夜，骡马也可以在这里歇息。傍晚时分，吉格迟到半小时后终于赶到，卸下重担，大口喘气。洗衣机的包装盒已经被汗水浸湿，队员们开始检查马掌，如果出现松动，很容易造成扭伤。明天就要过险关了，吉格满怀虔诚地转珠念佛，希望佛祖保佑运输队平安顺遂。炊事员出身的老张负责做晚饭，牛肉和蔬菜都是在镇子上买的。出征前的大餐一定要让大家吃饱吃好。天黑前，外村的运输队逐渐汇聚而来，50多人住在2个帐篷里，非常拥挤。再来晚的就只能在0度以下的室外露营。为了争夺睡觉的地方，2个年轻人发生了打斗争执。夜里队员们围着篝火拉家常，但必须赶在9点之前入睡，休息好了才有力量翻山越岭。第二天清晨，天公作美，看不出任何暴风雪的迹象。刚出锅的热腾腾的大米饭，马儿先吃，吃饱了才有力气负重前行。接下来的半天里，运输队需要一口气向上攀登1400米，中途还有雪谷拦路，马蹄儿颤颤巍巍，人也很难立足。翻过雪谷，便迎来那段险峻的登天路。这条挂在峭壁上的羊肠小道超过10公里，路基仅用乱石堆砌，最窄处宽度不足1米。村民们形容这条路就是脚踏地狱，听天由命。以前这条路仅能走人，所有东西都是靠人力背进村子。7年前才开始行马，为运输队扛下了大部分负重。有个别马匹因为疲惫和恐惧，会突然停下脚步，一动不动，经过队员不停的驱赶才肯上路。吉格也已疲惫不堪，但却不敢停下脚步，因为他已远远落在队伍后头。从早上走到正午，从山腰走到山尖处，海拔已经超过4000米，氧气逐渐变得稀薄，气温骤降至0度。早上还是万里晴空，中午就落下雨加雪。滚烫的热汗遇到冷冷的冰雨，浑身直打哆嗦。吉格不得不停下脚步，加了一件外套继续上路。无论有多累，都不能在这里停下来，多停留1秒就多1分危险。万一遇到极端恶劣的天气，就连人也别想活着回去，就更别提洗衣机了。右边是峭壁，左边是悬崖，崎岖不平的山路在脚下。背着洗衣机走了5个小时的上坡路，吉格的双腿开始打哆嗦。为了防止石头绊脚，他的注意力一直放在脚下。30公斤的重量或许还能承受，但洗衣机体积太大，很难保持平衡。倘若一不小心挂到崖壁，一个踉跄就会跌入谷底。他是拿命在背这台洗衣机，山路上满是他沉重的喘息。起雾了，能见度越来越低。8年前，他的叔叔就是在这附近丢了性命。还有2公里就能登上山顶，咬紧牙关，卯足力气，吉格准备一鼓作气抵达露营地。可刚走没多远，就有了突发情况。大部队中有一匹掉队罢工的马，任凭主人如何抽打，都不肯挪动半步。原来马肚子被行李磨破了一个大口子。赶上来的吉格跟同伴商量对策，可是无论如何，马儿都不肯走。最后迫不得已，只能卸货。把米和油藏在路边的草丛中，
用塑料袋装好，以防受潮，等到下次路过时再搬回去。卸下了重担，马儿终于肯走了。这匹马值5000元左右，相当于村民全年的收入。货物可以丢，但马如果牵不回去，就等于血本无归。刚走了半里路，马大爷又闹起了脾气，鼻子都快拉破了，就是不走。马儿耍起性子来，好比犟驴，只有等到完全歇好了，才能上路。直到下午2点，鸡哥终于把洗衣机背到了山顶。盛夏时节，山上仍有未融的冰雪，浓雾弥漫，体感微寒。鸡哥感慨道：几年前，运输队在冬天冒险翻山，无路可走，就拿斧子在冰川上凿路，最终却不幸遭遇雪崩，所有的马都没了，队员也死了7个。这些年来，这条登天之路上，冻死的、累死的、摔死的人已经数不过来。翻过山顶就是下坡路，老话说，上山不易，下山更难。山坡陡峭且有乱石堆砌，马的体重加上行李重约300公斤，这些重量全都压在前腿上，一个重心不稳就有可能摔断腿。发生这种事儿，对运输队来说无疑是一场灾难。好在今天佛祖保佑，一切平安。走过弯弯绕绕的陡坡，已经能够看到谷底的小河。一直到下午5点，终于到达第2处露营地。2天的艰难跋涉早已人困马乏，队员们像是从泥巴坑里捞出来的一样，有的人往地上一倒就睡着了。稍事休息后，老张开始做晚饭，可大家都累得不想动弹。迟到的吉格一回来就钻进了被窝，在寒冷的山顶耽误太久，他感冒了，除了休息什么都不想做。路程并没有结束，返程的第3天，故乡热土就在路的那一头，运输队顾不上劳累，只想尽快回到亲人身边。快马加鞭翻过山涧，只见里面躺着一具马的尸体，是从上游冲下来的，周围还散落着一些零碎的人民币，也不知道它的主人是否平安。沿着溪流一路向下，高海拔的山峰往往会有不同的气候带。行至海拔1400米处，进入亚热带雨林。这是一片未被开发的原始森林，千年古树随处可见，树身覆满了蕨类植物和青苔，大概有42种珍稀野生动物栖息于此，甚至还有花豹和熊出没。鸡哥远远落后于队伍，不自觉地加快了脚步，他可不想成为猛兽的食物。昨天感染了风寒，虽然休息了一整晚，现在还是感觉2腿发软。家就在不远的地方，胜利在望，就算拼了命也要咬牙坚持住。结婚时，鸡哥从镇上扛回了衣橱，孩子出生后，他背回来学步车和奶粉，家庭成员逐渐变多，他又背回来大饭桌。7年前村里通了电，他背回了电视机。今年为了满足妻子的心愿，他几乎拼尽全力。1年又1年，一趟又一趟，这个男人用他瘦弱的肩膀背回了全家人的幸福。第3天下午4点，鸡哥终于到了家，刚落脚就开始给妻子讲解使用方法。看见他脸上绽放出满意的微笑，鸡哥感觉一切的辛苦付出都值了。这趟运回来的大米全都卸在了村公所，主要用于村小学孩子们的1日3餐，每名队员都可以领取劳务费。鸡哥拿到了1400元，这是他1年中最大的一笔收入。2012年，从这所小学毕业的罗布措姆考上了北京航空航天大学，走出了深山，改变了命运。而这所小学施工重建时，所有的水泥砖瓦、桌椅板凳都是鸡哥和他的运输队历经千难万险从雪山之巅驮回来的，只为给孩子们插上翅膀，免受危险和劳苦，飞越登天之路。